说到台风，马上来关心八威台风的最新动态。我们从整个路径上面来看，它目前是离台湾越来越近了。气象署的最新资料，台风中心最有可能通过东北方近海到北部海面。我们来看呢，现在气象署预估了，周四白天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那周四深夜到周五白天可能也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那其实这个台风我们一直强调，它现在已经是风王等级了，所以国际间也是高度关注。那尤其欧洲模式的平均路径，现在来看它类似赫伯台风。说到1996年的赫伯台风当时为了中南部多处海水倒灌，台铁路还有公路好多地方都受损，造成了51个人死亡，22个人失踪。所以这一次大家在看呢，整个八威台风都不敢掉以轻心。主要我们来看它未来的降雨趋势，9号开始水汽就会变得比较多一点。那接下来10号、11号，台风跟外围环流的影响，我们可以看到图上显示了，台中以北的山区甚至会下到是粉红色紫报等级豪雨以上的降雨。所以现在特别提醒就是说八威无论是有没有登陆都不是重点，因为全台都会受到影响。清晰的台风眼就像漏斗般，还有巨大暴风圈占据西太平洋海面，强台八威数据曝光，晋升为今年风王。9号，随着太平洋高压开始逐渐的东退，所以它开始有比较往北的分量，它的一个路径还是以这个比较通过台湾的东北方近海到北部海面的几率是比较偏高的。八威台风一路朝台湾前进，最快9号白天发布海警，当天晚上发布陆警，接着10号暴风圈接触到台湾陆地，其中10号到11号就是影响最剧烈的时候，预估12号上午才会解除警报。再看看气象署120小时台风暴风侵袭几率，基隆、宜兰、双北还有桃园都超过80%，至于新竹县市、苗栗则超过70%。那周5、周6就是会受到八威台风跟它的外围环流影响，所以整体的一个降雨就会开始明显的增加了。最明显的一个降雨区可能会是落在台中以北山区的这一带，可能就是会有到豪雨等级以上的一个降雨。不过八威北转路径还有不确定性，依照欧洲模式细级模拟图，八威平均路径稍微偏南，中心切过台湾北部近海或是陆地几率最高，但也有可能北偏甚至南偏。气象专家吴德荣分析，如果靠近北部近海或陆地，就类似1996年的赫伯，看看当时造成51人死亡，22人失踪。如果北偏则类似1997年的温妮，当时也有44人死亡。至于南偏则类似2015年的泰利。气象专家林德恩直言，八威台风暴风半径广大，是否登陆台湾已经不是重点，全台都将受到风雨影响。风王即将抵达台湾家门，民众势必得提高警觉。三立新闻综合报道。好，马上来关心八威台风步步进逼了。现在最新动态，时间赶快交给佑荣。好，培姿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午安。这八威台风现在呢还是一个强烈台风我们从卫星图上面可以看到，这八威台风的眼墙真的是非常的清楚。现在来说的话，它近中心最大风速还是维持在每秒是60公尺，七级风的暴风半径呢还是维持在350公里，它还是一个又大又胖的台风。那我们来看看今年4月的新乐克台风当时它的巅峰时期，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就有60公尺了，七级风暴风半径就有350公里，所以我们可以说八威台风它已经并列今年的风王，甚至有机会呢它在持续的长大长胖。好，为什么我们会这样说？我们就来看看它现在处在的环境其实海温非常高。那这红彤彤的一片呢，你看到就是现在的海温那八威台风在侵袭关岛之后呢，还在持续的往西北西的方向开始加速冲刺。但是它现在处在的环境呢，海温很高，风气也很少，所以呢不排除它还有机会再持续长大长胖。在周3之前呢，还是维持在它的强度巅峰。那目前看起来路径有没有一些最新的变化？我们来看一下各国模式上面的最新预估。好，现在看起来各国模式预估呢又要再往西边偏一点点。好，你看看呢，目前各国模式预估它有机会呢从我们台湾的东北角到这个宫古岛的地方直接穿过去，那就要看太平洋高压势力而定了。如果太平洋高压势力呢稍微增强一点点来说的话，它就会越往我们台湾推。但是反之如果太平洋高压势力再早一点点东退的话，它就会距离我们台湾越来越远。不过根据这个气象署刚刚最新的路径上面看起来它又越来越往西偏了。所以我们也帮您统整了这个目前八威台风它会影响到我们台湾的时程现在看起来已经不管它到底会不会登陆，它目前呢是一个又大又胖的台风，暴风圈呢预计在周5午间就会触碰到海警线，晚上呢就会碰触到陆地。那气象署刚刚最新一报也有提到了，现在看起来呢最快是在礼拜
4的白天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礼拜4的晚上到礼拜5的清晨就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那现在大家也很关心啊，到底有没有机会呢？这个台风会不会成为大家非常害怕的西北台？好，我们来看看，其实西北台的定义是这样子啊，就是你要通过基隆到澎嘉屿之间的海面。那现在看起来八威台风几率相较是比较低。那我们给大家看的这个图表呢，是在2004年的艾利台风啊，这个呢就是比较典型的西北台，当时导致淡水河的河水倒灌，还引发了海水倒灌，造成非常严重的淹水。不过现在看起来八威台风啊要变成西北台，目前看起来几率比较低一点点。当然大家还是不能掉以轻心，因为现在看起来呢，八威台风有机会是以强台之姿靠近我们台湾。从降雨趋势您就可以看得出来了。其实呢，从礼拜4的傍晚，沿海呢就是要注意，容易会有长浪，甚至呢会有一些风雨。礼拜5、礼拜6会是八威台风影响我们台湾最明显的时候，到时候呢，全台各地都要注意，容易会有局部大雨或豪雨。现在气象署也说了，中部以北山区容易会有豪雨等级以上的雨势，而且台风走了之后引进西南风。礼拜6、礼拜天，南台湾朋友要慎防大雨。以上这一节气象，再把时间还给佩子。连日午后大豪雨造成新北市新庄这个社区后方的土坡整个崩落，可以看到大片的土石就往下滑动。那居民呢听到声响跑出来查看，真的是吓坏了。住在这里还安全吗？旁边就是社区，而且接下来台风就要来了，就怕会带来强劲雨势，土石可能会再度滑落。那区公所赶快派人到场勘查，预计下午先进行清理跟评估。他也说了，会跟权责单位讨论，解释坡地稳定状况。大片土坡滑落，树木被连根拔起，断成两半，悬在半空中。土石堆卡在边坡，就怕一场大雨来袭，很可能会被冲刷下来。土石崩落的位置旁边就紧邻小社区，也由于边坡是呈现倾斜的状况，因此就担心，如果再连日降雨的话，很有可能土石冲进屋子。午后暴雨造成新北市新庄新北大道一处社区后方土石崩落，居民说虽然不是第一次了，但树木跟着倒塌还是头一次见。前几天上次下雨的时候听到声音，土石就是石头滚落的声音，它那边的土已经就是跟旁边不一样嘛，就是那个树都倒掉，然后我们发现就是说通知相关单位来看一下而已。没有啊，最近下雨滑下来的，原本好好的啊。听见土石滑落，居民第一时间通报相关单位，就担心最近午后天气不稳定，还有八威台风快接近台湾，土坡防护措施要尽早处理。区公所也紧急派人到现场勘查。今天下午会过去把那个先植栽，先把它稍微清理一下。然后看看清完之后，看看那个边坡的状况，也会再拜托市府说，我们一同去看看，说评估一下那个边坡的状况啊。评估有自灾的风险的话，我们应该公部门就会介入啊。虽然消防人员到场确认没有立即性危险，土石也没砸到人车，但崩落的位置首当其冲就是前方社区，居民就担心台风将近带来更多的雨势，期盼尽早做好边坡的防护，避免灾情扩大。在新闻王现场王翔新北采访报道。